中国男篮队与安哥拉的热身赛充满了火药味，一场普通的热身赛却打得异常激烈，3名中国球员先后在比赛中受伤，最终彻底打红眼的中国男篮一发而不可收拾，以96-62的巨大分差痛宰安哥拉队。在这个夜晚，一位初来乍到来的年轻小将同样表现不俗，本场比赛出场了13分42秒，2分球1投1中，3分球1投1中，得到5分1篮板2助攻，只有1次失误。在他的国家队首秀中拼尽全力，打得极其顽强，一度血洒赛场，并在比赛的最后时刻再度受伤，被队友们扶下场。没错，这位国家队菜鸟正是 CBA 主帅阿德江之子阿尔斯兰。几天前，由于中国男篮队遭遇大面积伤病，后卫线6人捉襟见肘，阿尔斯兰和周占东被急召进入国家队。有人认为阿尔斯兰是靠父亲阿德江的面子拼爹上位的，这显然对他并不公平。上赛季 CBA 联赛，阿尔斯兰场均贡献 8.3 分、2.8次助攻，而在1周前的国奥队比赛中，阿尔斯兰曾有过单场28分的惊艳表现。昨晚热身赛第2节，首次代表国家队出场的阿尔斯兰显然十分紧张，在一次击球中出现失误，情急之下又因拉开对手被吹为体，面对主帅杜锋的场边怒斥，阿尔斯兰一脸的失落和自责。紧接在一次跟防中，他又被安哥拉球员重重的撞倒在地上，尽管对手被吹为体，但阿尔斯兰由于嘴角出血，只能下场做止血治疗。经过场下紧急治疗之后，重新回来的阿尔斯兰终于找到了比赛的感觉，一次抢断反击，阿尔斯兰在快速推进中多次变向，助攻李靖宇命中了3分。几个回合后，阿尔斯兰终于跑出空儿，底角接球他命中了国家队的首个3分。随后阿尔斯兰中路突破抛投再拿2分。在比赛最后1分30秒，阿尔斯兰却再次被对手撞倒受伤，无奈被队友扶下场。凡是能冲上去能散发出来的焰火都是美丽的，这是安徒生的一句名言。昨晚脾气十足的阿尔斯兰让人们见证了他的蜕变，而他的努力也理应得到大家的肯定和赞扬。尽管从阿德江的儿子到阿尔斯兰还有很长的路要走，但透过阿尔斯兰身上的那股执着和顽强，我们相信这位新疆维吾尔族8王子不会让大家失望。